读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话说北宋年间，东京汴梁住着这么一位侠义的英雄，此人姓史名进，祖居华阴县史家村，因其本领出众，再加之身上纹有九条盘龙，故被世人称作为九纹龙史进。这史进本是当地豪富，只因其与少华山的几位头领交好，后被官府觉察缉拿，无奈之下这才背井离乡，逃到了东京汴梁。俗话说，小隐于市，大隐于朝。史进本以为自己的相貌并没有几人知道，而且身上又带着许多的银子，躲在这个东京汴梁天子的脚下应该十分的稳妥，哪曾想世事无常，虽说官府并未对其严加缉捕，反倒是因为他自身的一个陋习而将自己置身在了险境当中。那么说，这史进一个侠义豪放的汉子又会有什么陋习呢？其实还真就有，那就是这个人生性放浪，专好女色，而且他不光是喜欢那些个青楼娼妓，对一些个眉目传情颇有姿色的良家妇人更是情有独钟。这一日，史进刚在外间吃了酒回来，行至在了客栈门口的时候，忽然就见由打对面的一户人家出来了一位美貌的妇人。史进一瞧，眼睛就直了，只是片刻之间，人家的头上戴的、身上穿的什么三围啊、体重啊，就被他瞧了个大概。而那妇人似乎也是出来张望，此人也看见了史进，一瞧他那满脸淫荡的模样，顿时是掩面而笑，也没生气，也没说话，只是有意无意的点了点头，随后便转身回到了自己的家中。史进那是干嘛的？那是风月场中的老手，要说瞧个爷们儿，或许他一时半会儿瞧不通透，可要说是揣摩女人的心思，那就是手到擒来了。他一瞧那妇人的神情动作，不由得心中暗道，有门儿，看起来我史进又撞见了一桩风流的运势。于是客栈他也不回了，而是直接就翻过那妇人家的墙头儿，进了人家的院子。那么有人也许会问了，这史进的胆子是不是太大了一点儿？其实呢，倒也不是他的胆子有多大，而是史进对这种事情可以说轻车熟路，对于女人奉行的更是快、准、狠。一旦遇到了心仪的，或是觉得有些把握的，他从来都不拖拖拉拉，有困难要上，没有困难创造困难也要上，不像某些个色大胆小的酸腐文生，又送东西又写情诗的，关键时候却连手都不敢去拉一下儿。等到实在憋不住了，估计人家也是早就已经是投入了旁人的怀抱。简短的说，九纹龙史进紧跟着那妇人进了院子，四下一扫，发现此时这户人家就只有那女子孤身一人。妇人走得也慢，还没等他进了屋子，史进就追了过来。他起初也是有些吃惊，刚想质问，忽然却被史进一把便搂在了怀中。一番云雨过后，二人这才收拾了一下儿，互道名姓，等说清楚了，史进才知道这妇人原来唤作秋梅，丈夫陈达是京兆尹衙门里的工人，也因其瘦小枯干，容貌丑陋，而经常被同在一起的差人们欺负，什么替替班呀、出出差啊，总之是经常不在家中。那陈达本就比秋梅大上十好几岁，他二人在一起就好比是鲜花配上了牛粪，所以说这秋梅心有不甘，又寂寞难耐，一来二去就勾搭上了城西的另一位后生。方才出门就是打算瞧瞧那后生来时没来，可谁知正主没有等到，半路途中却等来了一个史进。史进一听，顿时就有些来气，心说本以为你是个良家的妇人，哪曾想到了我这儿都成了好几手儿的破烂儿。刚想推门而去，可那妇人颇为伶俐，猜到了史进的心思，所以是赶忙好言相劝，什么我年纪小，比较单纯，以前没遇见你，
以至于错瞎了好些个荒唐事儿。你放心，日后我对你一心一意，不再跟任何人勾搭连环，如有违背，就让我吃饭噎死，喝水呛死等等吧。反正到最后说的使尽事儿软心活，二人这才尽欢而散。打这儿以后，每每当纳陈达不在家中，这秋梅便会到门前张望，石进也是趁机而入，与那妇人耳鬓厮磨，彻夜偷欢。俗话说得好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。石进因与几位好友吃酒，三日不曾去那陈家，可当他借着几分醉意翻墙而入的时候，却发现了令他进退两难的一幕。怎么的呢？原来他刚刚来在了窗下，就瞧见屋子里面竟有一人正在与那秋梅行着苟且之事。起初石进当是陈达回来，便转身要走，可借着昏暗的烛光一瞧，心说不对，难道说是我喝醉了，还是那陈达长个儿了？秋梅言说她的丈夫乃是三寸丁，头豆而皮，可瞧着这人不过才二十上下的年纪，而且丰腰圆背，生的倒也颇有几分模样。思来想去，他猛然便想起了秋梅所说的那个西城的后生，怎么看怎么像，所以顿时是火冒三丈。生气归生气，可使劲却并没有如何声张，而是用手轻轻地拍了拍那扇半掩着的窗户。他这一拍不要紧，再瞧房中的那个后生就好似见了鬼一样，衣服裤子啥都没穿，光着身子是夺门而去。他都吓成了那样儿，秋梅自然也被吓得够呛，可哆哆嗦嗦探出头来往外一瞧，发现竟是史进，于是赶忙将他拽进房中，这才元神归位，长长出了一口气。大郎来了也不进屋，你可吓死人家了，如何进去？莫非你想让我眼睁睁地瞧着你们戏耍不成？这都是那恶人见我多日不曾理他，这才找上门来强行无礼，人家只是一个柔弱的女子，又如何抵挡得住啊？所以可我听着瞧着，并不想你要如何的反抗啊，人家知道错了，你就莫要再提了。说着秋梅上前就想去搂石进，你还记得当初你是怎么答应我的吗？石进面无表情，叹了一口气说道，我说了要与大郎从一而终，绝不再与这后生藕断丝连，可如今呢，当初我就不应该信了你。哎，一招棋差，满盘皆输，我如今后悔已是不及。你若真想与我朝夕相伴，恩爱百年，人家倒是有个办法。哦，你常说你武艺如何了得，我这里有尖刀一口，你且将那后生与陈达统统除掉，到那时你我不就可以名正言顺地在一起了吗？说着就见那妇人果然由大枕下抽出来了一把牛耳尖刀，紧接着便递到了史进的手中。史进一瞧，火气立时又壮了几分，心说好你个歹毒的妇人，与你朝夕相伴的丈夫和与你有过肌肤之亲的爱人你都下得去手，不用看呐，日后倘若你要是再瞧见了比我好的，那我也是这般下场无疑，杀了他们不是不能，而是我史进实在是做不到。可看这架势，即便今日我不动手，恐怕日后这二人也必会死在这恶妇的手中。哎，与其让你留在这世上害人，倒不如我做做好事，先把你给杀了吧。打定了主意，就见史进把手里的尖刀猛然向前一递，再瞧那妇人连吭都没吭一声，直接就被他扎穿了脖子，是命丧当场。杀了恶妇秋梅，史进走了，可他前脚刚走，后脚陈达就返回了家中。怎么的呢？本来陈达被府尹派去值夜，但因中途腹内疼痛难忍，所以便被打发了回来。陈达还想着过会儿肚子不疼了，好跟多日不见的夫人秋梅亲热亲热呢，哪知他刚一进了家门，就瞧见自己的那位娇妻是赤身裸体倒在了血泊之中。陈达毕竟在官家当差，一瞧秋梅死了，于是不敢怠慢，急急忙忙的又跑回到了府衙。他这去而复返，
那位府尹大人也很意外，心说这是吃了什么灵丹妙药，替大会儿功夫病就好了。可等见了面一说，这才知道陈达家里出了人命，于是赶忙打发差人前去查验。按理说杀人的案子并不好破，可这个却不然。您别忘了，那后生被史进撞破了奸情，是光着身子跑出去的，他的长衫短褂包括表明他身份的一把扇子可都还留在房里呢。于是差人们没费吹灰之力，就在西城拿到了那个后生。接下来3岁的孩子都清楚会发生什么，所以说未等次日天明，一顿严刑拷打之下，那后生就被驱做了凶手，是签了字画了呀。陈达呢，虽说模样不济，可好赖也是衙门里的工人，如今死了夫人，府尹碍于几分情面，也没等什么秋后问斩，就在那后生招认以后，直接便吩咐衙役将他重打了80大棍。可怜那后生只因贪花恋草，一念之差，到最后却落得个账毙在了公堂。次日史进听闻之后，心里或多或少也有些羞愧，因为在他看来，那后生即便有罪，可也罪不至死，所以说自己觉着再要留在京城，心中难免忐忑。于是他打点好行囊，出离了汴梁，是直奔着魏州而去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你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